我们先来看看俄乌战争，让人非常唏嘘。今天3周年，牺牲了多少的生命啊！可是眼看着现在乌克兰他得到的结果非常的惨。泽伦斯基他现在在做最后的挣扎哦，他说我愿意放弃总统的职位，换取乌克兰的和平或者是北约的支持。这是在记者会上面有记者问他他说我欣然接受，如果总统职位可以换取和平的话。可是事情可能没有这么简单我们看到川普不断的逼他要签矿产协议就是把乌克兰的这些稀有的矿产啦、天然气啦、石油啦这些开发之后的利益一半给美国。泽连斯基不肯接受，他反弹，他说我不会让时代乌克兰人买单我会变成民族的罪人、历史的罪人那他不愿意接受，可是美国会放过他吗？川普会放过他吗？我们来看看泽伦斯基，他现在只能诉求其他的国家，诉求国际的舆论。他开了记者会，其中也有来自中国大陆的记者问了一个问题，我们来听听看。За цих умов, що вважає Україна, якою може бути роль Китаю у відновленні миру, припиненні війни і майбутнього відновлення України? Ну, перш за все, вважаю, що Китай неабияк зацікавлений у Європі, в ЄС, в економічному сенсі. Я так вважаю. Я також вважаю, що у цьому випадку Китай може допомогти нам. Але думаю, що це важливо. Якщо Китай міг би нам допомогти у цьому, за умови, що у них є зацікавленість відіграти роль у цьому. 好，你可以看到这场国际记者会，这是唯一来自于中国大陆的记者，他是来自于凤凰卫视的记者至少他提到了中国的角色那泽伦斯基其实在过去3年不断的向中国大陆暗示明示，希望可以见到习近平，希望中国可以来做协调人。可是看起来中国大陆没有轻举妄动，而未来呢？未来会怎么做呢？我们看到有一个人他是泽伦斯基的前安全顾问，叫做阿列斯托维奇这个人非常有可能会竞争下一届的乌克兰的总统。他说如果他真的当上总统，他会把泽伦斯基终身监禁，把他关起来关到死，让人民永远记住泽伦斯基为了守住自己的权利，让多少人白白牺牲他强烈的指控泽伦斯基让很多乌克兰的人民失去了他们的生命，因为在2022年那时候在土耳其的一场所谓的谈判的这个局势里面其实他是代表他可能认为可以透过外交手段终止这一场战争，或者阻止这场战争发生，可是泽伦斯基并没有做。那另外普京他说我现在正在达成战争的目标美俄本周还会再见面呢。真的是把乌克兰完全甩到外面，完全把欧盟也排除在外面这是一场首长级别的会谈，因为2大巨头、2大高峰会已经谈完了嘛，这2个人谈完了嘛在利雅得，那现在就是底下的首长在谈细节。那另外呢，这个普京会通话习近平，因为习近平他没有去参加这场会议所以他说要取得谅解与信任所以有一些事情要对接他也通话习近平，跟他讲说他可能跟美国谈成了什么样的协议，跟达成什么样的一个默契。另外呢，欧洲现在当然也是非常的焦虑因为你看美国，你看川普这个德性，你看到这个俄罗斯看起来也很开心普京洋洋得意，那欧洲该怎么办呢？没有了这个乌克兰的这个缓冲，那欧洲要直接面对俄罗斯了。我们看到德国这个国家，俄乌战争3年，也为这个国家造成了很大的转变。现在呢，他们的这个可能要首相这个总理要换人了。我们看到重新改选的结果，基督教民主联盟这是保守派大胜。那另外极右派的德国另类选择党，大家还记得吗？它已经是第2大党了。而现在的这个党魁社会民主党肖兹的这个党现在已经沦为第3党了。可见人民的选择出来了，认为肖兹也不适合再继续领导德国了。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德国现在包括在经济、在社会上面各个层面看起来都有一点分崩离析，或者是不是像过去这么的坚强我们看到川普发文恭喜他们，恭喜说可能
我刚刚讲的现任基督教民主联盟的党主席梅尔茨他可能会成为下届的德国总理，所以他就发文恭喜他。那现在这位未来的新的德国总理说，必须在美国面前捍卫欧洲利益，欧洲不能被当成侏儒，不能被当作小孩啊。小孩没有办法上大人桌啊，所以必须成为国际政治的主要参与者。现在德国急于被拯救，它的经济深渊已经荡到了谷底了。包括过去25年，你知道德国为什么会强吗？因为它一直依赖俄罗斯廉价的能源，还有对中国的利润丰厚的出口，它出超很多嘛，所以这个模式已经被打破了。过去3年，那德国连续3年经济萎缩，德国铁路的准时性甚至比英国最差的国家火车营运商还要差，不可思议呀！因为德国人做事非常的严谨几分钟开就是会开，现在已经完全没有这件事情了所以我们来看未来欧盟会怎么走，德国会怎么走，英国会怎么走，法国会怎么走。我们看到法英领袖将赴华府劝川普，你不要把乌克兰给抛弃，好不好？而且呢，据说他们在沙盘推演要怎么跟川普讲话，怎么说动他。跟川普讲话最忌讳什么？英国首相被建议说，记得要奉承，不要让川普无聊，可怜呐。好，来问一下亮哥。我觉得川普不会理欧洲人啊，不会不会啦，因为这些人进来就是让这个局又再次陷入僵局嘛。他好不容易已经走到今天了啊。坦白讲，现在乌克兰泽伦斯基处境是非常不好，他被美俄夹击嘛，川普就直接亮牌啊，说我现在就调查我对你的援助，我要做审计，如果你贪污了，他就是已经下调查令了啊。那乌克兰贪污是非常严重的啦。事实上，2022年2月开打。我在8月就已经看到有军品在国际上销售，是啊，那时候都是美国的武器嘛，所以你这种贪污成这样的政府，你泽连斯基都没有拿到钱，这谁相信啊？所以川普已经在吓他了。然后第二个就是，你是用戒严令，所以总统一直没有改选不然去年3月就要选了。那事实上你刚刚讲的那一位那位是最没有机会当选，最没有机会啊，所以讲话才会讲得那么难听。那个 Arestovich 就是本来的办公室顾问，那太小咖了啦。2个大咖啦，一个是前总统 Poroshenko，那个巧克力大王，他回来了，他也是亲美的。然后另外一个是扎卢日内，你记不记得？扎卢日内就以前那个武装部队指挥官嘛，那后来被泽伦斯基把他贬掉英国去当大使。是扎卢日内还没有宣布要选，Poroshenko 已经宣布了。那扎卢日内的民调是最高的，我认为美国会比较倾向支持扎卢日内，为什么？因为要稳住军队所以这个过渡期如果稳不住军队，就惨了，乌克兰就瓦解了。对，所以我认为，坦白讲，这个泽伦斯基真的筹码不多了。那美国丢包向来如此嘛，以前国民党不就这样被丢包的，钱都被你们污光了，所以美元根本没用。所以一定会调查他的贪污，那接下来就要求改选，除非你泽伦斯基现在就立刻上谈判桌。可是我跟你讲，他会怕，因为这个情况他等于就是投降嘛，那回去搞不好生命有危险。所以他很难做了。那今天俄罗斯也是很过分，坦白讲，这2个国家都很过分。俄罗斯今天出动200架无人机，又杀进去了，又在炸乌克兰。所以一边是用武力进逼，所以你不赶快上谈判桌，你会失去更多领土啊。然后另一方面是你赶快来跟我签矿产协议，赶快上谈判桌，不然你的筹码会越来越少。所以列强都在压迫他，等于是美跟俄在压他嘛。对。那为什么他们看不起欧洲？因为欧洲从戴高乐那个时候就开始吹了，说他们要成立欧洲军了，到今天都还没成立啊，已经隔多久了？已经隔了60年了，什么欧洲军？所以你马克龙都没有办法成立欧洲军，你德国是战败国，你怎么弄啊？所以那个坦白讲，那个梅尔茨也是吹牛大王啊，说我们以后可以不要理美国，我们要独立自主。你没有军队，你怎么独立自主啊？你面对俄罗斯的压力，
你要靠谁？还是靠美国啊本？来就是啊，而且美军基地有65000美军啊，现在川普也在跟他们施压，要钱。川普跟他们说，你们如果不同意，我跟俄罗斯签的协议，我美军要撤出欧洲。你看川普够凶悍吧？目前就是这样，有够凶，有够狠，有够强势，这就是川普的作风。哎，老实讲啊，泽连斯基辞职也没有用，你辞职人家也不会让你进北约。是啊，对啊，根本不可能嘛。所以讲这些都是给供白讲。那现在的情况对他当然就是非常糟糕，因为你签也死，不签也死，基本上就是这样，就是摆在眼前的事实就是这样。所以我觉得泽连斯基大概要准备跑路了。我觉得他大概要想好自己看能流亡到什么地方去，不然的话待在乌克兰，我看下场不会太妙。这个就是摆在他眼前的现实状况就是这样。所以我觉得大概他日子也不久，因为现在川普跟普丁就是我管你乌克兰同不同意啊，我们就谈我们的，我们谈好就解决了。你不高兴，欧洲人出兵啊。问题欧洲这件我已经讲过好几次，他们都一堆嘴炮王啊，就讲了半天谁出兵了？没有，马克龙已经讲了2年要出兵了，也没出兵啊，对不对？不就这样吗？所以那你还能指望他们吗？然后现在你看哦，法国跟英国的领导人要去见川普，然后还要陪小心。对啊，还在讲说要奉承呐，不要让川普无聊啊。但是问题是，你要不要带马戏团去啊？你就算奉承他又如何呢？难道你奉承他之后，川普就说好吧，那我就听你们的，我就去出兵？不会嘛？你奉承他的结果就是直接被川普强迫要你们2个吞下去，就是这样子而已啊，只会出现这样的状况。所以我觉得也不用演这些戏啊，不好啦。那至于德国这梅尔斯，随便说说而已啊。我讲实在话好不好？德国的军力其实比乌克兰还弱。对，我觉得对，所以你在那边大小声什么我都不知道。靠美军。对啊，你完全在靠美军的，你在那边讲什么？这我听根本就在鬼扯啊！特别是德国以前经济还强哦，这几年经济又不强了。对，所以你手上哪有什么筹码去跟美国叫板？根本没有。所以我看这整个局面就是非常简单，就是美俄直接就把整个结果决定了。那这个泽连斯基现在去求中国大陆没有用，你觉得习近平会理他吗？你之前的你不让中国大陆介入，现在就不必了。现在中国大陆老实讲，美国也不会让中国大陆有介入的空间呢。我讲实在话就是这样啊。所以整个结局就这样定了。最后的结果就是乌克兰直接变成俄罗斯的附庸国，然后美国可能在里头有占一些利益，大概就是这样，全部结束。这就是摆在眼前的现实。可是大家没看到吗？乌克兰今天演变成这种状况，那台湾未来会不会也是这个样子？没有人知道会不会，因为川普今天能够出卖乌克兰，明天就能出卖台湾了。谁说他不会出卖？只要价钱合适，他就卖掉你。所以这才是我们一直很担心的原因。然后我们赖清德好像一点感觉都没有，我也不知道这个总统在混吃等死什么。总统在烤肉，开烤肉趴。舰长，我经常觉得泽连斯基好像完全搞不清楚他处的这个环境是什么。我举个例，他最近说，如果说加入北约，或是说确保这个乌克兰的和平，他就愿意下台。他讲这个话，我就发觉他完全搞不清楚当初这个战争是怎么打起来的。当初他上任以后啊，他推动一个要入北约，叫做修宪。好比说，类似今天我们赖清德起来说，我们要把这个台独要修宪入宪，对，所以那是第一个。然后美国坚决支持，俄罗斯坚决反对。然后到了2022开打之前哦，俄罗斯提出一个要求北约跟美国以书面保证不会让乌克兰入北约。你就知道这个战争为什么打，它的核心问题在哪里，就是不能让他入北约。结果他到今天还在讲说，如果你让我入北约，我就辞职，总统不干。他就让我想到说，如果赖清德今天说，只要习近平你让台湾独立，或是你确保绝不武统台湾，绝不用武力解决，我就愿意离开这个总统职务，可能吗？这个讲这个话是真的一点意义也没有。第二个我非常担心泽伦斯基的下场。他第一个，你看川普把他批评的一无是处，最后川普用了一句话做总结：我已经受够这个人了。这是川普讲的。马斯克讲说泽连斯基经营一个庞大的贪腐机器，啃食乌克兰的士兵的尸体。那更别说他的那个顾问参加2022 3月的那个谈判，他说将来他如果当总统，当然他可能是绝对当不到，他一定把泽连斯基关到死。为什么？因为他让多少人白白牺牲。
从他讲这个话，我的感觉就是他们在2022年那个3月的时候就开打了1个月之后，他在土耳其谈判，谈判代表之一，他们谈到了一些条件，然后回来之后，泽伦斯基不同意。那泽伦斯基为什么不同意？从他这个讲，就是为了自己的权利，他为了自己的权利，他把整个这个死亡这个国家带到今天这样子。然后最后一个我要讲说，美国如果只是从欧洲抽腿走那还算好的。美国今天在干什么？他可能要跟这个欧洲开这个关税大战。如果只是走就算，但他一旦走，你就知道大哥一走，底下的就像黑道大哥离开了，底下会怎么样？大家等着看。如果川普真的离开欧洲，底下会一片乱。是真的。现在欧洲大家都剉咧蛋哦。不过在美国内部其实也是人心惶惶，包括军方。现在川普在大清洗，他摘下了很多新星哦，很多4星上将肩膀上的星星。先来看看这一个最新的人事，来自于美国核动力航舰杜鲁门号的地中海撞船的事件哦，这是发生在2月12号埃及附近的一个海域。那这个舰长叫史诺登哦，已经被拔关了，说是这个美军对于指挥阶层的最高要求标准，既然你把船开到会去撞这个商船，表示你不胜任，把它给拔了哦。那我们看到川普上任之后呢，连砍5位4星上将，包括他开除了海岸防卫队司令费根的4星上将，以及前参联会主席密利，他是4星上将，还有参联会主席布朗。另外呢，开除的还有谁呢？海军作战部长弗兰凯蒂以及空军副参谋长。可以看到呢，他其实某种程度把一些可能他怀疑这个对他不忠心的，或者是可能性别议题上面的事情的这个相关联的，他都把它给开了。而另外呢，我们看到呢，美中之间的斗争，那当然是没有停歇的，包括关税战。我们看到呢，川普最新的动作是对中国的造船的船舶征收港口费。我不管你哪个国家，只要你这个船是 Made in China， 我就收你这个所谓的这个港口费。还有另外呢，我限制中国大陆的商人来我美国投资卢比欧就说了，你中国准美国企业在中国做什么，我们一样的标准，美国就准你中国企业在美国做什么我们大家一起来用共同的标准那另外呢，我们看到川普跟习近平未来可能会面对面，那他们有什么样的谈判的技巧呢？各藏大招美国这个报道里头分析，美国可能拿掉中国最惠国待遇来打台湾牌，而北京可能会把稀土武器化，在我手里我不释放出去，或者是对极为重视的中国市场的美企下手。像是苹果跟特斯拉，我不让你卖来，或是高关税，那看你怎么办。可是呢，这个中国大陆的 AI 科技必须讲，现在真的是发展到一个境界了那美国人也在观察，包括美国发布美国第一投资政策备忘录那当然他们是希望能够把这个中国大陆的科技的发展，尤其在 AI 这一块让它速度减缓。可是美英也拒签这个联合声明，那中国大陆就有望填补 AI 领域的领导真空。如果说他们不签的话在这一方面，又有一些专家提出了忧心那可能让中国大陆它的发展会更快速。而另外呢，有智库报告说，2030年中国的 AI 会超越美国，引领第4次的工业革命。当然，在春节期间出现的 DeepSeek。很多人都在观察它未来的应用会到哪个领域。现在最新的是在医学界据说它非常厉害，它甚至可以查询譬如说它要病人查询 DeepSeek 说这个我开的治疗方案有没有什么问题，结果 DeepSeek 很快的就跟他讲说哪一些医学指引这个是错的，或者是应该用哪个方向才是对的，所以医生觉得很惊讶说这个 DeepSeek 的水准等于3A 的医院专家就是它可以应用的方向，现在大家都还在发现中，不知道它可以到多广多深的境界。包括你看到爱美疫苗这中国大陆最大的一家疫苗公司领头羊它也接入 DeepSeek， 要创新技术还有增长的潜力，支撑
支撑估值上行，你就可以看到呢，它在医药界、它在生药界、它在各个方方面面的应用，才是后续大家对于它的爆发力的一个想象跟期待。而另外呢，还有机器人被 AI 的应用在机器人身上。我们看到春晚有一些机器人的表演，现在我们记者也要担心丢饭碗了，因为我们看到深圳两会电视台居然为这一个机器人记者推专栏呢，这个叫做夸父这个机器人大家有没有看到在这里？它可以采访，它可以做 stand， 它可以报道。他已经被准许了，他是特约记者，而且给他记者证那夸父是中国首款搭载开源鸿蒙系统，它可以跳跃，还可以适应多地形，也可以当然可以行走那未来会怎么发展，我们现在都拭目以待。包括中国大陆的量子通信也迈向实用的阶段了。来，亮哥，这个贸易战，我觉得。川普如果真的要对中国搞对等关税恐怕会打到自己因为你要知道，美国现在对中国已经打了6年贸易战了，所以平均关税已经拉到19.3了。那中国对美国的平均关税只有14.7，所以你打到自己所以我不知道川普在讲什么他连目前美国对中国的关税有多高，他自己都不知道那如果是最惠国待遇，那这个我看可能性很低了，因为你只要取消了最惠国待遇，那中国就比照俄罗斯、白俄罗斯、伊朗跟委内瑞拉，那个关税是40%起跳，我不认为美国受得了因为美国目前从中国进口的东西有5000多亿顺差是2900亿，可是进口的是5000多亿。你一下加40%，那美国那个中下阶层怎么活啊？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异想天开啦。所以我坦白讲，我现在只看到单向的，比如说钢跟铝啦，这一种的。可是美国的铝也大涨，结果美国现在就造成了一个现象，因为罐头是用马口铁嘛，对，马口铁是铁跟铝的合金，结果美国现在到处都在囤积罐头。因为大家预期罐头即将涨价所以这种东西我真的不知道了，他要跟中国怎么打贸易战，因为已经打过6年了，这不是第一次打。你如果说加拿大、墨西哥那都第一次，这已经打了6年，结果你跟中国大陆本来是进口6000多亿，现在还是有5000多亿，这表示杀不下来，这表示他那些东西可能就是种类很多啦，然后又很低价，那种沃尔玛的东西啦，那你怎么去弄？所以我不认为有那么好处理啦那至于 AI 会不会取代掉很多职业，这个是当然啦不过钳子没有办法取代了我跟你讲，有一些东西是不能取代的，就是沟通能力，因为人有这种特殊能力还有钳子的魅力谢谢。所以你的沟通能力跟魅力是 AI 不能取代。我暂时还可以保有我的工作。AI 发展不出这个，AI 大部分都是在取代一些重复性的工作，专业，然后从里面累积出一些判断力。比如说律师就有可能被取代，因为状纸很容易被写，对，然后记账室，这个都很容易被取代还有柜台的一般的行政人员这个都很容易被取代。反正重复性，然后 AI 是在很多次重复操作中形成判断力嘛，医生也是。所以我跟你讲，为什么医生也是？因为大部分的病都是重复的，只有少数是比较特殊。所以可能有80%的病，那个 AI 判断出来跟医生差不多，而且搞不好更准确。不，因为医生有时候会累嘛，所以我跟你讲，这个就是麻烦的地方。事实上，连那个股票下单，连投顾公司都会被取代。他帮你们分析的更细，就理财机器人，对，他把所有的数据来分析，搞不好比你还准呢。所以我跟你讲，取代的工作真的很多。可是这个 AI 一旦被发明之后，还是要有人去操作。所以这个目前就在辩论说是失去的工作多，
还是创造出来的工作多哦。目前看起来是失去的多了。是啊，一般看起来真的是失去的会比较多。不过钳子不会被取代。谢谢，我暂时放心了。来，我们进一下广告。好，川普上任之后摘了好多星星啊，好多上将都被他罢黜了，为什么呢？来请教彬哥。当然，因为川普就讨厌那些 DEI 啊、什么多元性别认同这一些东西，所以他一上来就把，特别是针对他们女性将领，几乎就把他全部把他罢黜了。那可是他一下子换这么多人，而且他现在据说还破格要把一个退休中将来当参谋联席会主席，其实。这个恐怕会造成军心动摇。我觉得川普这样做，他要考虑到军中如果士气一下被打坏，美军的战力会大幅衰退，这个其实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我觉得他要搞这么剧烈的改变嘛，这个其实对军队来讲绝对不是什么好消息。所以我觉得川普当然现在不会听别人的意见，他也就是管他的，我就是要这样做。可是这样做下去对美国是好是坏，真的很难说。那至于说他。包括对传播都要抽税，比如说只要你是大陆造的，我就要给你加税；如果是美国造的，你就不加税。问题是你美国一年能造几艘船？你美国一年造远洋船只来讲的话，你美国一年造不到10艘，中国大陆是1000多艘请问一下，那你是等于几乎，因为现在世界上大概45%的船都是中国大陆造，那你要对45%的船都要征税吗？所以这个听起来有点怪，而且。就算你征了这个税，也不会让你美国的造船厂起来啊！你美国造船成本还是太高啊，你也回不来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恐怕他到时候是不是真的会这样做，我觉得还有待思考。那我就觉得川普当然信誓旦旦就是要跟中国大陆打这个贸易战，可是打贸易战理论上来讲，应该是就是用自己的长处去攻击敌人的短处。可是现在看起来，川普好像有点。有很多地方，甚至他自己的短处，他还一直在不断的去攻击对方。我就觉得这到底在干嘛？我实在搞不太懂。扰乱你啊！对啊，扰乱敌手。这个让敌人觉得很好笑吧？这很奇怪。那至于说 DeepSeek 啊这些 AI 智能，这当然会一直不断的进步。所以美国当然也很怕中国大陆会追上来，那双方就一定是会展开非常激烈的竞争。那我就想说，那我们台湾呢？我们台湾要不要参与这个东西？台湾是不是在 AI 上面也要赶快加把劲呢？那最后我必须想，这个量子通信真的非常厉害。中国大陆现在量子通信在全世界大概是数1数2，因为它已经发展超过2000公里以上的量子通讯传输了，所以这真的非常惊人了。我们再追不上，可能就被人家看不到人家车尾灯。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好，今天美国的一艘核动力航舰的舰长被拔关了，怎么回事？其实他因为出了海事嘛，这个东西我当初一看我就知道这个舰长大概舰长不保了。为什么？这是海军的一个传统。我一个同学他在我们学生时代就非常优秀，毕业以后所有人都认为他将来一定是会最好的，长官也对他最肯定。他在干一舰舰长的时候，晚上他不在驾驶台，他指挥官在那咔。插了一下，还不是撞得很厉害他撞完之后，我有去看那个因为他跟我非常好，被拔下台。他在海军的路子就从此就不可能升将军了，你就开始调到一个他后来调到战院去当个教官，这是海军的传统所以你就说，哎呦，怎么被拔掉？基本上就会让这是一个舰长的一个这个额外的一个责任。第二个，我特别要说，他这个删除4星上将你知道美军有多少4星上将？40个啊，40个，他就剩5个而已。我们台湾上将总共是3星上将是7个嘛，是他们4星上将有将近40个人。那你说，他们编制大啊？你有没有看到这个5个这个删除的中间有一个人职务什么？空军副参谋长。对，空军副参谋长在我们这里是一个很资浅的少将。他也是4星上将。是，你就知道。美国政府这个从它发展到今天，它的组织越来越庞大，越来越多的高官，很好的俸禄，
所以他真的应该好好的改革一下。我从这个我就觉得应该改。然后最后我要讲一下这个 AI 这个东西 ，AI 这个东西一定会改变，我们都会碰到。为什么 AI 这个东西它会一直成长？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以及这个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前张千健舰长黄征辉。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赖清德总统都是靠谁来抗中保台呢？最近出尽风头的是他，曹兴诚董事长哦。现在他指控谢寒冰哦，说谢寒冰啊丢出这一些照片，幕后黑手是中共的国安部哈、所以呢，曹先生他要悬赏1000万找线索哦。可是这个新闻一播出来哦，大家看到就发现有很多的这个机关巧妙哦，让大家觉得说是不是有一些疑点呢？包括曹先生是说这是一位美国友人私下告诉我哦，这个是出自于中共国安部的策划，这个友人是谁呀？他的朋友是谁呀？哦，那另外呢，包括我们来看看这个照片，可能是从哪里流出来的？等一下我们可以问问看，彬哥到底是谁给他的哦，或者是谁提供的哦？比较合理的推断哦，因为2个人的亲密照哦，可能是女生拍的，看起来女生有自拍哦，那有一部分也有可能曹先生也有留存哦，所以这2个人手上都握有这个照片，应该是合理的嘛。那另外像是这一张，这一张是在一个看起来在餐厅里头亲吻，那应该是第3人帮忙拍的，所以也有可能是帮忙拍摄的友人手上也有一份，可是这个友人应该不会有自拍照吧？很多在闺房在房间里的这些照片，他应该不会有嘛？那有没有可能是女方流出来的？女生是不是曹兴诚可能答应他什么事情那他有冤要伸，他希望曹先生出来面对，所以逼他出面，有没有可能？那当然也不排除啦曹兴诚说的是对岸丢出来的，可能我们也不能排除，因为有各种可能嘛，会不会是美国丢出来的？谁晓得 CIA 或是什么样的人丢出来的？那曹兴诚，其实我们奉劝他应该要做的事情，就是要把这些证据拿去我们中华民国、我们的国安局、我们的调查局，让他们好好查。他里头养很多人，观众朋友，他们是专业的如果是说中共国安部，因为他讲的嘛，中共国安部把东西丢给谢寒冰嘛。那表示这边有匪谍，台湾的内部有匪谍潜伏就是来自于中共国安部的匪谍。那你要不要查？你更应该查那如果曹先生说他要悬赏1000万，我去检举有没有可能可以拿到1000万？你说到要做到啊可是如果对照过去曹兴诚的承诺，什么捐钱啦、给钱啦、打赌看起来常常是没有履行的这个大家可能就会觉得说，我去检举可能也拿不到1000万。包括翁小玲就爆料说，过去曹董曾经挑战沈君山围棋，承诺要捐钱，可是清大没有收到。今天清华大学刚刚发了声明说，对，并没有收到曹兴诚曾经口头承诺输一幕捐1万美元的捐款就是围棋的输一幕的话要捐1万美元，没有收到。那过去曹先生也说过要捐给黑熊，捐给国防部30亿，还有投资100万架军用无人机，都有捐吗？我打一个问号，有捐吗？前几天不是说要告彬哥求偿1亿吗？我们刚刚问了彬哥，也没有收到任何告诉的这个任何的通知，所以你是不是都只是说罢了大家也对曹董的这些人格啊，还有诚信啊，都打了一个大大的问号。像是方恩格这位美国人，过去共和党的这个亚洲区的这个代表那他就这个讽刺说石板民夫不是台湾最可靠的媒体人吗？怎么搞得你挺曹兴诚大翻车？因为第一时间这个石板民夫就站出来说，曹兴诚这个一定是合成的啦，等等啊，点点啊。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杨雅书这一位可能观众朋友不是那么的认识他他是黑熊学员。那过去呢他也是一名词曲创作者他就是为了所谓要饭合法要饭这件事情那某种程度他是有做出一些解释，他认为政府补助我就是应该的，因为我的作品还没有市场。不过我们先来看看，是不是所有的艺术工作者都只能要饭，或只能拿政府的补贴过活呢？
管中闵他就说，最近他去看了一出舞台剧，这个是全民大剧团的沉浸式戏剧，叫做《西门町一番地》，没有政府补助，可是全场爆满哦。某种程度呢，这个管爷也讽刺亲绿的这些朋友啊，拿艺文界的补助哦，他来讽刺他们哦。不是说每一个人都必须拿补助才过活，有些人。这个他有理想的人哦，他可能在各个方方面面他是拿不到补助的哦，所以你看到包括杨舒雅，包括有一些可能意识形态跟执政党相关的哦，都可以拿得到补助，可是大部分的艺文团体还在嗷嗷待哺，更不要说是个人的，而且他们创作的内容可能符合一些意识形态，可是以台湾的一般的民间的态度会认为你的歌词啦，你的内容啦，或者是表演的形态啊，大家其实蛮难接受的。而另外呢，游淑慧质疑杨舒雅，就是这一位小姐她这个词曲创作者说，要合法的饭这件事情这个很不妥她认为文化部补助不应该只有符合民进党价值观才可以拿这个也是我认同的不是说你只符合某一种很单一的价值观，你才能拿补助。那你要公平啊，可能你要设很多的标的才行。那吴欣岱就说就批评游淑慧是重华轻台，反正任何事情都迁到对岸，迁到中国，迁到中国大陆，迁到这样子对岸你就赢了。而另外我们看到沈伯洋今天被这个侯汉廷具名检举，说他违反国安法这是什么事呢？原来美国富豪索罗斯他设立一个叫做开放社会基金会的一个这个可以抖内给很多组织的一个基金会，它是透过 USAID 计划获得补助可是现在 Doge 就是这个 Musk 的这个 Doge 已经把它给砍了之后呢，一翻开他的名单一看，才知道他补助的对象有台湾民主实验室。台湾民主实验室是谁？就是沈伯洋他的这个曾经挂名的基金会，他现在好像还是理事过去4年，从2020年到现在，他总共得到这个基金会4000多万的补助。那现在沈伯洋是说你们在混淆，因为开放社会基金会就索罗斯的这个基金会跟 USAID 是不一样的，你们怎么可以把它混为一谈呢？可是我们开头就讲了USAID 有补助这个开放社会基金会所以也不是混为一谈所以现在侯汉廷已经去告了。那在美国的状况是，川普已经正式开闸了 USAID 也就是国际开发署。所有员工全部让他们休假全球的员工，马斯克还出招要美国联邦职员回报上周的工作，他用 AI 跑嘛？这个说你上个礼拜做了什么？你上个礼拜做了什么？你要回答我，如果你不回答我，你可能走路，因为他们现在正在砍各种的浪费跟各种的不合理。来，先请教彬哥。曹兴诚，我真的觉得他蛮有趣的。彬哥，我先问你是中共国安部把照片给你的吗？当然不是啊，这不是很好笑的事情吗？曹兴诚，你随便听一个美国友人跟你讲，你就把它当真了。那我还听说你是中国大陆在台湾的卧底，我也没有证据。我觉得你是中共国安部派来台湾的。那请问一下，我可以这样随便指控吗？所以这真的很无聊。我第一次看到指控人是我没有证据，然后呢，我先指控你，然后再去找证据，还悬赏1000万，你到底在干嘛？而且说真的，你的诚信又不佳。你当初说要捐给清大的1500万也没捐，清大今天证实没有收到。对啊，那这种你都可以黄。当年这个事情我都还有印象因为沈君山也不是随随便便跟人家下棋的人，对不对？那你去你当场输了50目，然后结果你居然就当作没这回事，就放掉了，会不会太扯？你这个人会不会太离谱？这种东西可以一黄就是30年了，厉害！而且大家都不知道。对啊，我觉得清大也太温柔敦厚了。我是清大，我早就叫了，他钱还没给我，对不对？你这样会不会太丢人啊？我真的觉得蛮可怕的。然后呢，还有人在帮他帮腔。这个石板民夫居然说他那个曹兴诚这一连串的回应是教科书级的。我都不知道是什么教科书，笑死人！这是我看过史上最差的危机处理，真的是我没有看过人家自爆到这么厉害。然后居然还有人这个捧他捧成这个样子，难怪方恩格都看不下去，觉得你到底在干嘛？所以我真的拜托这些人
我知道啦，曹董很有钱，你们都想从他身边捞到钱。可是呢，不要忘了，曹董是个言而无信的，他有说要给你钱吗？你真的可以从他那边拿到钱吗？我看这家伙其实也蛮吝啬的，所以不要去想他那1000万。我本来老实说，清大这个事情还没揭发之前，我本来想自己检举自己，我去领1000万，结果现在没了。看样子我也不用相信他了。所以真的不要再。曹兴诚真的不要再去搞这件事。我跟你讲，你搞得越多，你发的文越多，只是让你自己越丢脸而已。我讲实在话就是这样，你自己开始办。那至于说这个杨舒雅，你为什么要隐瞒你是吴丽华助理的身份？你为什么要隐瞒你是黑熊学院学员的身份？然后你这时候突然跳出来说你是嘻哈歌手，结果呢，完全是民进党青年部自编自导自演，从头到尾就是这样的。但是你以为你自己这样很得意？合法的饭，不是所有文化人都像你这样子不要脸，好不好？人家是辛辛苦苦去创作，然后结果你们这些人呢？你们这些人得了便宜还卖乖，然后结果他现在又出来喊冤，说他没有申请过补助，那你到底在叫什么？我又不知道你到底在干嘛，所以你们都在乱搞。然后这个吴欣岱也很好笑，人家在跟你讲什么，你又扯到什么中华青台，这跟那个到底有什么关系？这中间的关联性到底是什么？所以这些满脑袋就是意识形态，正常事都不去做。然后沈伯洋现在人家为什么要质疑你？因为开放社会基金会他在台湾捐助3个团体，这3个团体全部都跟沈伯洋有关。沈伯洋不是在里头担任理事就是理事长。请问一下，你是不是美国的白手套？你是不是索罗斯？美国政府透过索罗斯开放基金会放在台湾的卧底？你是不是在台湾负责帮美国？在从事什么样的工作？这个是有国安疑虑、国安问题。他现在是立法委员呢，他会接触到台湾的相对很多的机密啊。那请问一下，这个人如果根本就是美国的 spy， 这对台湾不是很严重的事情吗？我觉得这件事情一定要好好查清楚。哇，现在彬哥怀疑这个沈伯洋可能是美国的 spy， 也怀疑曹兴诚可能是中国的 spy。是啊，好可怕哦！匪谍就在我们身边，亮哥。我这个 USAID 跟开放社会基金会之间的关系啊，坦白讲，马斯克要做说明啊，因为是马斯克把它套上去。对，那因为美国共和党本来就非常讨厌索罗斯，索罗斯都是支持民主党的嘛，我跟你讲啊，这个是开放社会基金会的声明，他说他跟 USAID 完全没有关系。哦，这个是2月12号。事实上，他这个等于是在攻击马斯克啊，所以马斯克跟共和党的人如果认为索罗斯这个基金会在说谎，他应该提供更多事证。那因为我刚刚也上了 ChatGPT， 问他这个 USAID 跟开放社会基金会的关系，然后他们也说到目前他们所看到的资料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对，可是这个是共和党。包括马斯克指控的事情，所以坦白讲，美国现在也是在很分裂，也是在斗争啊。对，那沈伯洋承认他拿了开放社会基金会的钱嘛，那开放社会基金会在各国就是资助颜色革命的嘛。实际上，台湾民主实验室在干嘛？它叫小粉红侦测器。就搞这种东西啊！哔哔哔，你是小粉红。中国影响力指标都在做这种东西嘛，所以他就是在扣红帽子做认知作战用的啦。那这个是不是索罗斯要搞的？完全正确，索罗斯就是要搞这个啊。所以我觉得没有错啦。如果说照他所讲，他说他没有跟 USAID 拿钱，因为现在也没有人能够证明。USAID 跟索罗斯是不是同一群人呐？我跟你讲，事实上是同一群人。事实上是，可是不跟政府没有关系。索罗斯他就说我是私营的。不，这种东西我们台湾也有啊。就有一些人就是不是青鸟就黑熊，不然就1450嘛。他跟民进党也脱不了关系。就像杨舒雅这样子。对，可是你法律上不能说他有关，所以沈伯洋就可以大啦啦说我没有违法。就是这样嘛，因为我们的法律是国安法的第2条嘛，他就说，这个不是美国政府机构，是民营机构，可是索罗斯跟民主党的关系，这个我想大家都是知道的啦，那这个就是
杨舒雅，我觉得已经露馅了啦。他这个是有问题的啦，因为你是伍丽华的助理嘛。对啊，不然那个请文化部公布那个申请的文化界的人得标率有多高啦？因为他不是说这是合法的饭，那请问合法的饭拿到了有多少嘛？难道每个人都有饭吃吗？绝对不是嘛。都是哪些人得到的？对，就是说请文化部公布完整的名单嘛，谁得到合法的饭，谁申请了结果没拿到，搞不好合法的饭中奖率只有20%不到嘞。那你要说跟伍丽华没关系吗？跟黑熊学院没有关系吗？那文化部回答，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这种东西。就是证据到哪里就说到哪里了。那曹兴诚这个已经是第4版了啦。这个我在学校教危机管理了，0分。我严正讲，你修我的课就是0分，这也是教科书等级的灾难，完全0分。教科书等级负面教材，负面教材。OK， 好，来舰长。我要特别说一下这个国际开发署可能在做什么事，因为我最近在研究乌克兰的例子，那我有很深刻的感触。乌克兰从1991年脱离苏联独立到今天，他总共选出过6位总统。这6位总统中间只有1位是亲美，曾经这位亲美的在前一任的时候选上了以后，就他已经选上了，结果这个发生了颜色革命，叫做橙色革命。那橙色革命就叫他，就说是怎么样去发生的呢？就因为美国有资助这个乌克兰的民调机构，那个民调机构说做了出口民调，说是他的对手赢了11%，他不可能赢。结果整个国家就进入一个革命，就是人民先上街头，上街头之后抗议就不撤去，那个整个城市变成一个帐篷的城市，就搭在那里不走。全国有数百万人，光是首都基辅就将近100万人，然后就逼的整个重选完毕之后，这个亲俄的这个人就上任都没有上任就下台了，然后其余的这个实际上任的6个总统里面，结果隔了一届他又来选，他又选上了。那这一次没有办法叫他这个下台了，他上任到一半第3年的时候，又来了一个颜色革命，叫广场革命。那广场革命又是一样的这个反复的操作，帐篷城市，人民上街，然后结果他找人去镇压死了123个人，结果一下子全国舆论大哗，结果他就跑到这个俄罗斯去了。所以总共这6个里面，记住啊，除非你亲美，只要你亲俄，就会出现颜色革命，就会叫你下台。这就是 USAID 做的事，而且这中间有一次他选上的那个人，据说他的太太就是在 USAID 这个做事的一个人。对，我们知道这个有很多的国际的事情哦，可能它背后有很多的阴谋，或者是我们看不到的手在操作。这些我们看不到的手是谁呢？哦，大家可能也可以想想看，也变成很多电影的题材了。